姐，你说咱天天这么忽悠顾客，不怕遭雷劈呀？劈也得先劈老板呢。那倒是。以前有过经验吗？有在祛痘机构干过。手法啥的我看还行。老板眼睛不舒服，总熬夜吧，眼皮有点耷了。你快试试雅诗兰黛6D 黑钻眼霜，添加专利成分色滴，逆转细胞老化，用完眼周紧紧的，像给眼周穿上了6D 紧身衣。你哪儿都行，但外在条件差点。如果想在我家长期看，得做点项目啊。这些项目你做过了解，你好看才有说服力啊。我没那么多钱。签合同之后给你员工价，你可以分期，发工资一点点还，还可以美容贷。姐，我也是。你还欠多少钱呢？我都干3年了，还欠老板2万多呢。